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频道，我是 Lay。今天又是一期有关优衣库最近新款的一个联名分享视频。那今天分享的系列可能会比较丰富，一共有三个。那第一个呢是2024年秋冬优衣库和 Prince Tang Tang 的一个秋冬限定联名款系列。接下来呢是 UT 的其中两个联名款系列，一个呢是可爱风的三丽鸥的联名系列，还有一个呢是迪士尼的米奇联名款系列。如果说有你喜欢的，一定要继续看下去哦。那首先让我们来看一下2024年秋冬优衣库和 Prince Tang Tang 的联名系列。那如果说你不是特别熟悉这个品牌，那简单的介绍一下，那它是诞生于法国，和优衣库呢其实是属于同一个公司迅销集团的。那他们偶尔呢也会做联名款的系列，主要呢强调的是自由舒适的一个概念，让女生呢能够感到更加自由的一个风格。那它的单品呢主要是以内衣啊以及居家服为主。那这次的联名款系列呢在日本的发售时间是9月16号周一。那说到秋冬款，其实 Prince Tang Tang 去年的和优衣库联名款系列呢，它的一个海报呢还在我的脑海中能够回想出来，因为它是非常色彩鲜艳的多巴胺的一个配色，看上去会很有活力，很有感染力，但是呢在搭配上呢还真的是有点难度，所以其实去年呢卖的也并不是特别好。那今年的话呢就会好很多，那主体的一个颜色呢会更加的百搭，更加的实穿。那今年秋冬的联名款系列，它其实有听报道说是有缩减单品数量的，不知道是什么战略决策呢，还是因为其他什么原因，所以呢这次单品数量还蛮少的，但是也是有一些值得关注的单品，让我们来看一下吧。那第一件单品呢是采用了 Heattech 技术的一个极暖等级的内搭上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一些细节部分。第一点就是它的一个领口呢做了大部分女生应该都会喜欢的非常凸显女性魅力的一个开口比较大的这种芭蕾舞的领口。那它在作为内搭的时候呢是不会让里边的这种边边露出来，会很尴尬，在美观程度上我觉得是非常不错的。那第二点就是这次的内搭它是有带罩杯的。那我觉得就是优衣库自从推出了第一款带罩杯的这种内搭，虽然每年都会有一些更新啊，或者说是一些小小的改变，但是呢就是作为一个基础款类单品呢，优衣库家的带罩杯的内搭呢，我觉得都还是不错，大家都还是愿意去买的。那这次呢把这种带罩杯的设计呢用在了 Heattech 极暖系列上，我觉得也是一个新的尝试，可以满足更多的需求。那第三点就是它的一个保暖度达到了优衣库 Heattech 里边的极暖的程度，但是看图片上应该也不是那种很厚的，所以呢能够满足爱美女生的所有需求。那说到 Prince Tang Tang 它的一个主打产品内搭系列呢，其实在之前和大家分享过的2024年秋冬 Prince Tang 的这个品牌本身推出的两款内搭系列也是非常不错的。那它的主打呢就是 5% 的羊绒成分，加上表面呢是那种带绒毛感的，所以呢会更加的亲肤，穿着会更加舒服，也更加的保暖，但是呢它是不带罩杯的一个设计。那其中一款呢它是一个圆领的设计，但是呢和这次的联名款系列的芭蕾舞领口相比呢，它的开口没有那么大，所以呢在搭配一些毛衣啊或者说是卫衣的时候呢，可能会有就是让领口的边边露出来的一个可能性吧，所以呢就是根据不同的一个开口呢选择不同的内搭呢也是非常重要的。那还有一款呢它是一个高领的设计，领口这边有这种卷卷的这种小花边，还蛮可爱的，可以有另外一种的一个搭配风格。那以上这三款内搭，不管是联名系列还是 Prince Tang 的本身的一个品牌出的单品，它有不同的领口设计，不同的保暖材质，还有不同的一个就是带罩杯的或者不带罩杯的设计呢，我相信能够满足绝大部分女性的一个就是对于内搭的一个要求，所以呢还是非常推荐的。那还有一点我觉得也蛮重要，就是这三款不同的设计，不同的一个材质，它的价格呢是一样的，因为其实和基础款相比呢，带罩杯的话呢也会偏贵一点，然后呢含羊绒成分的话呢当然也会偏贵一点，那根据自己的需求呢去选择不同的一个款式。还有呢其实基础款里面也有很多的不同的领口设计，不同的保暖等级去供大家选择，就是可以满足你整个冬天对于不同温差的一个选择，所以呢我觉得这个选择的多样性也是优衣库这个品牌的最大的魅力之一吧。我觉得那第二款单品呢是法兰绒纯棉材质的睡裤，一共出了两款图案，四个颜色。那首先第一款图案呢是这种小格纹的，一共出了藏青色和墨绿色。那说到这个墨绿色，其实今年优衣库的单品当中，不管是基础款还是刚刚和大家分享过的C 系列，都有这个墨绿色的出现，所以可见这个颜色呢在今年还是蛮流行的。那从设计上来看呢，它的一个裤带是把它做在了里边，然后呢前面是平整的设计，后面是松紧的设计。那我觉得虽然它是个睡裤，但是呢这种设计感觉你把它穿出去出门也是问题不是特别大，那搭配一件非常宽松的这种卫衣，然后加上这条裤子，我觉得也是非常不错的。
那另一款呢是一个花卉图案，也出了墨绿色和藏青色。那从图片上看，它这个花卉图案呢好像不是那种看上去很就是很土的，还蛮大气的感觉，特别喜欢那个墨绿色，很期待看到实物。那关于尺寸的话呢，这款因为它是按照这种睡裤的设计，所以呢会比一般的基础款的裤子呢要偏大一点，偏宽松。那像我呢平时优衣库的基础款的裤子呢，一般呢都是要 L 起版的，就是女款的话，那有时候甚至要 XL 穿上去都感觉正好的一个样子。所以呢就是我看了一下它的一个数据，我觉得这款的话呢我上身 M 的话呢都毫无压力，所以呢还是蛮宽松的。但是作为梨形身材的我呢，其实对于裤型的选择呢就是还是蛮麻烦的，所以呢一定要上身才能知道效果如何。那最后一个单品呢是袜子，它是有 HeatTech 系列在里面，所以呢是很保暖的，加上呢就是从图片上看应该是很厚实的那种感觉，在它的一个就是脚后跟以及脚掌这边呢都是有做加厚处理的。那出了两个图案，一个是条纹的，一个是格纹的，也有不同的颜色，我觉得还是属于比较实惠的一个单品嘛，又有保暖，而且呢也蛮可爱的一个图案。那接下来让我们来看一下 UT 最新的联名款系列。之前刚和大家分享过UT 的一个三方联名款系列 COS 和 Andy Warhol 以及优衣库的一个联名，那在日本的发展情况也是不错的。那 UT 呢也是没有闲着，惊喜不断。那首先呢是喜欢可爱风，喜欢三丽鸥产品的小伙伴们可能会感兴趣的三丽鸥的各个人物角色的一个联名系列。那在日本的发售时间是9月9号周一。那这个系列呢其实它只有一款单品，就是半拉链式的这种卫衣，而且呢只有小孩款，但是我觉得娇小的女生也可以去尝试它的150公分160公分的尺寸也是完全没有问题的。那它一共出了四个人物角色的四个颜色，我觉得其中那个就是有点就酒红色蛮深的这种红色，蛮复古的 Hello Kitty 呢还蛮可爱的。然后另外一个灰色的话呢我觉得也蛮百搭蛮实用的。那如果说感兴趣的话，可以到发售的时候呢去店铺里边看一下试穿一下。那另一个最新的 UT 系列呢是已经发售的迪士尼的米奇系列，那它是带有复古感的这种主题，也就只出了女款的短袖汗衫一个单品。那它的四个颜色上面都有米奇或者米妮的这种很小的一个标志的一个设计。那从版型上来看呢是当下最流行的这种短款紧身的设计，那材质里边呢还含有 5% 的聚酯纤维，所以比起纯棉的话呢它的一个弹性会更加好，更加好的勾勒我们就上半身的一个曲线。那抗皱性呢也会更加的好，比起 100% 纯棉，就洗好之后呢纯棉的话呢可能会比较皱，但是呢加了聚酯纤维的成分的衣服呢可能会好一点，所以呢也是有优点的。好，以上就是这次的优衣库近期最新联名系列的分享内容了，希望大家看得开心，也希望呢能够给大家在购买之前有一些更详细的了解和参考。那如果说喜欢今天分享内容，记得给我点个赞哦。那我的视频里也会继续分享更多我在穿搭方面的感想，还有我的优衣库分享主题，偶尔呢会有好物分享，还有我在日本生活的所见所闻所感，我的雷卡日本主题哦。那如果说喜欢我的风格，喜欢我的频道，记得订阅哦。好，最后祝你们身体健康，每天好心情，我们下期再见啦，拜拜。